又来了很多新干员。哦，大家都还挺有特色的。我对提风那把大弓很感兴趣。提风啊，其实有的时候不知道该不该说。什么意思？你看，提风的宝箱那么大，射箭的时候应该会被弹到的吧？按那弓弦的出力，肯定会弹得很疼的吧？不是，背后估计会被弹得噼里啪啦的。话说回来，最近凯斯好像是在练习弓箭什么的。我有时候看到他偷偷一个人躲在靶场里面练习，不过那尺寸肯定不用担心这种问题了。要是凯尔西知道我把这件事说出去，那我博士生涯就要结束了。博士。明日方舟。哎呀，吃麦当劳，欢迎回来。探险辛苦了。哎呀，这次外出探险见到可多新鲜的玩意儿了。辛苦了麦克阿瑟，打开杯果汁放松一下吧。哦哦，谢谢，你人还怪好嘞。